来，人知道吗？来。啊，他耳朵有点毛病的，这个是助听器了，助听器装的都没用，他基本上听不见。讲话能讲吗？讲话能讲，但是他听不见。他这样子的气急是有一段时间了，当时家属是认为天气不好，冷了，支气管泛了导致的气急。这2天的时候胸闷开始了。那他除了这些心脏这些毛病，他身上还有什么其他毛病吗？高血压、糖尿病这种有没有？高血压有的，糖尿病没的，只是小便的地方小囊气。还有呢？还有专门心脏记不起。他平时还在吃什么药吗？平时就是高血压了。具体药我是叫不出来的。他这个反正就是这些，就是这些药。双氯芬他要吃止痛药。止痛药嘛，就是他腿走都走不了。他以前还有过头晕是吧？梅尼尔症。他有梅尼埃病的是吧？经过检查，陈奶奶确诊为心衰。对于高龄老人而言，这种情况随时有生命危险。这样子啊，按照我们刚才查下来这项结果啊，现在给你发个病危通知，目前情况是比较危急的，我请救室呢把您处理进去，如果情况能够好起来，并且我们安排到病房住院，如果情况不见好或者出现了其他的我们现在还没搞明白或还没明确的问题，甚至有可能气管插管进 ICU， 要有这样的心理准备。如果是你的亲人的话，你会怎么选择？那你给我们一个建议嘛？我也不是说完全听你的，我们自己也要动脑子想一想的，对不对？对。你说哪一个比较适合我们的？比方说，比较，因为他毕竟年纪大了嘛。一个呢，我们也不想让他受太多的罪，是吧？这么大的年纪了，你说要给他弄了很好。也不可能。如果到时候插管了，那肯定是要上 ICU 里去。那算，我们现在他毕竟94岁了，我们只有这么选了啊，让他受最小的痛苦。如果说真的救不过来嘛，也只有让他少受一点痛苦了。你在家里，他就是要么吃，要么睡，牙齿不好，眼睛不好，耳朵不好，没一样好的了。你说生活质量已经是很差了。在等待母亲检查的间隙，兄妹2人聊起了和母亲相处的趣事。那时候，母亲笑着，发丝飞扬，好了，还算康健。我老妈90多岁还要烫头发嘞，过年前还烫过一个头的，你去看看她头发卷的。我老妈这个很要好看的。这个理发店她自己找的，都是她陪的。你看看，是他们给我拍的，不是我自己拍的。我小店里他说的，他说你小人的，他说的啊，你给你老妈烫头发去，对，烫头发去，他们给我拍的。行了啊，辛苦啊。他冷了，我饿了，我一直饿了8周年了，大概是90多年。哎，水要不要吃的？水要不要吃的？水要不要吃的？别别水。